朕渴了，给朕倒杯茶。啊。皇上，茶倒好了，但是臣妾觉得这书甚是好看，你自己过来拿吧。罢了，朕不喝了。你过来，朕有话要和你说。我还是不过去吧，我要和皇上保持距离。那好，你就坐在那里听吧。那我还是过去吧。好了，说吧。张鹏鹏，你这又是唱的哪出啊？我这些天思前想后，前段时间我对您太冷漠了，您不爱搭理我。这几天呢，我又对您太热情，惹您烦，所以我猜您应该喜欢这种忽冷忽热、若即若离的感觉。朕若是喜欢一个人，是喜欢他本来的样子，不需要他做任何改变。不过虽然你的方式有些古怪，但你的心意，朕还是能明白的。你只要做你自己就好。您说了这么多，我还是不明白。您既要让我常伴您左右，又要让我跟你保持距离，您到底让我怎么做？鹏鹏，这些日子，朕那么严苛的训练你，你一定不明白是为什么吧？朕马上就要亲征北漠了。难怪这些天奏折上总是大谈北漠。此次朕亲征北漠，或许凶多吉少。万一朕回不来，浩儿便理所当然地继承皇位，而你便要辅佐浩儿。你若是不懂朝政，被奸邪之人夺了权，恐怕你母子二人都不会好过。原来你做了这么多，都是为了我跟浩儿。你放心，在我把权杖交给你之前，会替你把权杖上的金丝都除了。朕只想问你，你希望朕活着回来吗？我希望。这宿命凭借什么闯过？似零落缠绕着，似枷锁金装雨过，似雪花飞舞着坠落。齐胜，我们是时候该做个了断。这却无法触摸，还是可念不可说。娘娘，你醒啦？
你今天气色可真好。是啊，我才发现，生活原来这么美好。那奴婢去准备一下，伺候您更衣。好久没有这样认真地审视过自己了。我一直都不能接受我这个身体，现在却发现，这身体和我的心，缺了哪一样都不是我。到今天，我是彻底接受了我的身体。看着镜子里的这个人，他就是我，我就是他，再也分不开。就算是个女人，只要我还是我，就这么。